舔狗日记之舔狗万岁。你是四川的吗？不是。啊，你不是四川的吗？其实我刚想说我是你心里的。啊，这就可以了吗？这就嫁入豪门了吗？那怎么你和你的小姐妹难道都没有一个属于你们的眼王吗？像你这说话声音这么好听，还这么温柔的女孩子，还喜欢猪哼哼是吧？最主要是有钱。其实你知道我这尾巴是怎么来的吗？怎么来的？最开始我现实生活中的朋友为了追我，然后给我送的。你舔狗了呀，我怎么感觉？然后最后也没在一起。对，因为我开始自己本来就微信。原来是这样啊，那行吧，那打算把那个我那个。怎么会有你这种人，真无情。我只是想为我们那个舔狗兄弟出口气。为什么那个男孩子送你皮肤，就最后你们也没在一起呢？因为我不喜欢他呀，反正因为也和他试着去相处了一下，我感觉还是不喜欢，那也没办法。渣女老海王了，别说了，我都懂了，就看透了。我现在就特别想为我们那个舔狗兄弟出口气，你知道吗？你有看到我的名字吗？舔狗日记看到了，舔狗。对，我觉得那个大兄弟可能就是个舔狗。曾经我们都有一段这样被人伤过的血泪史。就刚才在你讲那个故事上，我感觉到了共鸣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我感觉像我现在，我都已经看破红尘，属于那种比较看破红尘了。你怕不是在尼姑庵跟我玩游戏吧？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，被偏爱的有恃无恐，舔到最后依然一无所有。嗨，舔狗万岁！